哪些小吃呢？有鸡米花、拔丝地瓜和小酥肉，这3样是咱们自己做。然后还买现成的一些东西。我们还买了一些速冻的，比如说春卷、麻团、香芋地瓜丸。对，反正今天我们做的都是跟炸有关的。对，会炸满满一大盆。是的，步骤比较简单，但是就是比较耗时间，是费油。说到油炸食品，大芬给大家总结一下做油炸食品的一些小窍门、小技巧吧。首先，油炸的那个油就是最多不能用超过3遍。如果你每一次炸完一锅之后，你发现那个锅里有一些沉淀的物质，然后你都要把它给捞出来吃掉。捞出来扔掉，吃掉，不然那个油就会变得苦。还有就是炸东西，就是温度就是尽量不要太高。对，这点说的对。咱们今天要炸的这几样东西当中，有几样东西是一定要温油下锅，然后小火慢炸。好，那接下来就看一下咱们今天这个小食拼盘怎么做吧。这个是洗净了，然后切好了的鸡腿肉，然后就切成这种大拇指盖大一点点的这种肉就行。然后我们把这个我弄好的这个腌渍料，然后放进去，给这个鸡肉做这个按摩，然后揉搓好了之后，就把水加进去啊，加水。对，这个是湿腌法，大概就是腌泡半个小时。Later， 好啦，这个鸡肉已经腌好了，咱们把这个汤要倒出去啊。好，然后我们给它盖上保鲜膜，然后放冰箱里。再腌至少3到5个小时。喂一下这个小酥肉。哦，小酥肉，这个猪肉我已经给它切成条了。这小酥肉为什么这么肥？不肥，这个就是5花3成这种最好吃。人正宗的都应该用五花肉，我已经用正宗的是什么东西？正宗的，我已经用梅肉了，就是已经尽量让那个肥肉变得更少。我就是放了这个葱姜，洋葱、大葱都行，放点盐。然后来一勺这个13香，然后再放点料酒，抓拌均匀。好啦，我们的准备工作就做好了。咱们看一下咱们今天准备了哪些食材哈，有春卷、香蕉、麻团、香芋地瓜丸、紫薯，还有这个红糖糍粑。咱们热了一锅油，看油热的怎么样了？先把这香蕉放进去，一个个香蕉都浮起来了。然后等一会儿就再复炸一遍，我们就吃热乎的。下一个炸春卷，春卷很快就会炸好的。这几样东西就是比较省心，是不是啊？唯一费事的就是站边上等。啥不得有？买现成的。买现成的过年就热乎乎的外卖。谁给我做我也不吃，我就喜欢你做的。谁吃我也不给你吃。不愧是大厨，现在牌子越来越大。好，接下来咱们炸什么？这个紫薯球，各种环儿都已经吊起来了，我们给它剪出来哈。呀，这颜色真好看，有黄的、紫的。芝麻球。好啦，麻球都炸好了。好，接下来咱们要炸什么呢？糍粑，不知道能不能炸成功。有我在，肯定能炸成功啊！按照我说的去炸，小火炸，小火炸，一定要小火炸啊！这就是我给大家不断强调的这个一点。这个糍粑就是最好的口感，就是外焦里嫩。要有这种口感，就是要怎么样？要复炸。对，复炸。咱们把里边这个油渣过滤一下哈。一会儿免得都炸黑了、炸焦了。好，然后我们这个地瓜，我们给切成滚刀块儿，然后往里放点淀粉，然后给它裹均匀之后，我们就来给它炸。好，地瓜已经炸好了，记住了，千万不要炸过火了。然后接下来咱们把油温升高，把前面的东西咱复炸一下。今天大芬完全不在状态啊，应该是这个地母输了球之后，整个人都精神恍惚。妈呀，这一个个跟小金条似的，特别好看。好，放盘子里吧。给那个鸡米花裹一下外边的那个脆皮。这个肉已经腌了一下午了，是不是？对。然后这个里边是低筋面粉，然后和泡打粉混合的。这个鸡肉先给它裹一层薄薄的粉，然后放到这水里，让它待个3-4秒钟，然后给它捞出来，然后再给它裹一层薄薄的粉。然后这个手法一定要轻，然后这一个就做好啦。就会有鳞片了，等我炸的时候。裹了2层面的这个鸡米花，咱们下锅。我在这儿炸，然后大芬在继续生产这个鸡米花。咱们这就是一个炸鸡店，咱们是不是隔壁2个家的炸鸡店？
好辛苦啊！大芬大叔在这儿揉面，把这面粉揉得实实的啊。不是实时的，要虚虚的。对，咱们把鸡米花也复炸一下啊。这个时候的这个鸡米花非常脆。咱们把这个小酥肉腌好之后啊，把里边的这个生姜和洋葱挑出去，它就是会借味道啊。小酥肉要切成小手指那么粗细，腌也比较简单。接下来咱们放一些花椒，我打了2个鸡蛋，地瓜淀粉一定要放地瓜淀粉。好，把肉倒进那个裹好的那个淀粉糊里，没加水是不是？不加一滴水都不加，一条一条下啊。小酥肉就是这种一条一条。要炸多久呢？炸3-5分钟就可以。这等会儿也得复炸。最后吃的这个口感是脆脆的，是不是？外焦里嫩就是。这个卖相真的是很好。好啦，这是复炸的，已经复炸好了。金黄灿灿啊！而且是你想要的沙拉拉的声音。这还不沙拉拉？沙啦啦啦啦，沙啦啦啦啦，你的心。我们现在给这个地瓜来拔丝啊。先放一点油，然后放点水。我们今天用的是水油法，然后放糖。哇，这么多糖！要搅拌均匀啊。就这么一直炒。对，等一会儿它就化了。然后等这个大泡变小泡，然后成那个香油色或者是茶色的时候，我们就关火。请问你心情怎么样？我害怕我会失败。那怎么办？咱们乖，对吧？咱们今天就录到这儿吧。不，慢慢变色了，看变浓稠了，再等一会儿。好，再炒一小会儿，我就要关火了。哎呦，变色了，变色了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关火。哎，又打开火干什么？我调成最小火。好，这都什么色了？就是这个颜色的时候，我们下地瓜。细泡沫了。对，这个时候我们来下地瓜啊。然后快速给它翻炒一下。快速的给它挂上这个糖浆，手忙脚乱啊，手忙脚乱。哎呀，有的地瓜没有沾上糖，给它了，快速搅拌，大失败。好，出锅。这小造型可以啊，看看怎么样啊？哇！吃饭啦！今天咱们做了特别丰盛的一大桌，看这盘子，哇，这小酥肉特别香，有那个花椒的味道。尝尝鸡肉啊，鸡米花外焦里嫩，大家看到炸得特别成功，有鱼鳞状，鸡肉一点都不干，因为是腿肉，它是很嫩的，而且是湿腌法，所以就是里边特别多汁水。试验法真的很推荐给大家，超级的嫩，外边也很脆，妈呀，好好吃啊！好好吃，可香了。对。好吃吗？好吃啊！小酥肉也是外焦里嫩啊，味道有一淡，可能就是为了蘸这调料，是不是？故意做的很淡，一定要蘸这个干碟，超级好吃。这小酥肉被评为我今天最佳。带这个花椒原粒儿的，原粒儿。对啊，愿原粒儿与你同在。什么愿原粒儿？你在说什么？大份就永远都是我当时说什么梗呢，我也理解不了，后期打字幕才嗷嗷乐在那。原粒儿与你同在是什么？啊，原力与你同在啊！是的。好，好吃啊！麻团是一个很神奇的东西，如果很久没吃，现在我要能天天吃麻团，我该多幸福！然后吃了2个之后又回过来，2个月前千万不要再给我这个东西。这麻团吃完之后喝雪碧都觉得雪碧是有点苦。这个地瓜就是外边是那个有那个焦糖脆脆的壳，然后里面还是嫩嫩的，特别好吃。真是
听声音都感觉到很脆。就是咱们做这个拔丝地瓜用的地瓜就本来就很甜，所以做拔丝地瓜特别好吃。今天咱们这个小食拼盘给大家就推荐到这儿了，大家可以炸自己喜欢的任何东西。对，大家不用做这么多，我们只是给大家就是提供几个方案而已。对，多炸一些可以跟家里人一起分享。咱们今天的节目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对我们的支持，别忘了继续给我们一键3连。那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油炸食品应该怎么个吃法才是最健康？少吃就最健康了。好，本期节目就是这样，再见。就是少吃多运动啊，不是吗？好，我们俩去运动了，再见。油炸食品呢，就是过春节可以过过嘴瘾，但是平时还是劝大家要少吃。那这期节目就到这里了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今天打算不吃。